988聚焦东盟。早安，你好，我是冠贤。相信很多人心里都会问，这一波新冠肺炎疫情什么时候会结束？世界卫生组织给了我们一个可能的答案，很可惜不是好消息，因为世卫组织卫生紧急项目负责人瑞安说，这是人类首次感染这种新病毒，因此很难预测何时会战胜它，甚至冠状病毒疾病可能成为永远不会消失的流行性病毒。瑞安就用艾滋病作为例子，尽管艾滋病毒没有消失，但人类已经找到了治疗方法和预防手段，人们也不再像以前那样恐惧艾滋病。在疫苗未研发出来之前，大家能做的就是尽可能避开新冠肺炎病毒的感染源。如今最新的研究也提醒，说话也可能传播病毒，因为说话时很多人都是口沫横飞，喷射出肉眼看不见的微型唾沫。国家糖尿病与消化和肾脏疾病研究所的研究员指出，一个大声说话的人每分钟可以产生1000个带毒的唾沫，这些微沫可以在封闭空间停留8分钟或更长时间，足以传播冠状病毒。那么要怎么减少传染的风险？首先是说话声音越小，产生的唾沫相对越少，再来就是戴口罩了。新冠疫情不只是很可能改变人们的生活习惯，要进入新常态也在改变我们的消费习惯。万事达信用卡公司在19个亚太地区国家进行消费者偏好调查，结果显示今年2月到3月期间，亚太地区80%的消费者使用电子支付，原因是没有身体接触的电子支付更加安全。随着全国政府制定保持安全社交距离的防疫要求，消费者更乐意使用安全度更高的电子支付。另外，泰国商会大学经济与商业预测中心报告指出，政府在疫情缓解后批准第一波解禁措施，让部分行业复工，可以带动社会流动资金增加。报告指出，复工后市场资金流量大约每天20到30亿泰铢，每个月可以达到600到900亿泰铢的流量。泰国政府在5月再批准了第二波解禁措施的话，社会流动资金量每日可增加60到80亿铢，那么每个月可增加2000亿铢。由于民众需要现金，泰国在解禁复工后，当铺也出现了人潮。这一波典当热潮让泰国典当行意识到要学习珠宝检测技术的重要，因为有越来越多人典当珠宝，如果没有检测技术，那么开出的价格过低，无法吸引顾客。但是如果开出的价格太高，可能面临亏损风险。而且最大的挑战是，现在的技术先进，制造出的珠宝真假难分。虽然疫情期间大家都说要保持社交安全距离，但是最近两则报道就让大家看到，当人们要疯狂抢购的时候，什么社交安全距离都全忘了。一个是韩国首尔的法国奢侈品牌香奈儿门店，因为顾客担心要涨价而完全不顾爆发二次疫情的风险涌进去购物。另外一个是在泰国，有一家服务店因为有新货到有优惠，却误传为免费派发，结果人潮汹涌，顾客挤成了一团，劳动警员来维持秩序。再次提醒，商品没了可以再买，健康生命没了就完了。